探店坑逼多，真假轻说，花钱雷我来排，免费3年你来给。咱本期呢来测的是 OI 电竞388米的趣味单，言出法随，基础保底呢1288万。游戏的规则非常的简单呢，开始前老板指定任意一个收藏品，告诉打手，只要在对局的过程中摸到一次，就加100万保底，无论咱们测没测。咱们本期指定的是蓝色物品，时尚杂志，只要出了一次，咱们就加100万，管你听没听懂，看就完了。OK， 大家找俱乐部区别在哪儿？是物超所值还是漫天要价？让我们一探究竟。这里自我介绍素材丢失。走起，来，走起哥，走起。OK， 言出法随单一。哪瘦来的这？哎，哥要那个扑克牌吗？哥。桥上好像来个姑娜。不用。我知道。扑克牌我拿齐了。蓝鞋小心。你在跟他对吗？学长？没有，不是。别信。我操，兄弟出了桶油。可以，这个。我操！都自己扎了。我的，牛逼！有我在算你命好，要做什么就是现在。好香！别救我先大血，我能拉的。外面还有队，我操，还有一队吗？哎，我的，外边那一堆是满编啊！再给个烟，再给个烟哥。没烟了。没事。我靠，我想背你的。没事，不用管我。他打你的时候，我给门口烟了。可惜，我的。言出法随单二。干就完了。我操，你还有2元吗，大哥？开卡。你还发爆了没有？我刷爆了，我操，我忘了。我看一下，我靠，我也没有，兄弟。没事，哥，你不用开哥。我看，我这能抽他，兄弟，来我这儿抽吗？有这，我在我这儿抽就行，太阳闹就死。帮我看你那边。还好吗？这边绕。我还去你那儿吧，兄弟。还有点不漏啊。就在我这儿消了，后面能直接到消了。好局。稳住。别着急，起来了他们。这边有剑甲。不拿白不拿。别着急。我操！我操！我靠，我跑路了，有点快了，现在。跑吧，没，跑吧哥，跑不着了。可惜哥，我的问题。这组打手因账号人脸问题没法解决，所以申请换了一组打手。我队友马上来，久等哥。Hello， 各位晚上好，我是 OIS 电竞的轩辕血野哥，晚上好。你好。你有什么卡装备啊，哥？我给你们带个6头。OK， 没问题。卡是全的吧，兄弟？全的。OK。言出法随单3。找一个老板。好杀。这无名太大了，离心的。待会儿见。混蛋！又来一队，这队倒一个。兄弟，突我了，在救人。我直接拉可以吗？哥，直接过来救我，哥。别担心，我来了。我要混蛋。医生。牛逼哥，好刀。支出。眼睛没准。这人没辙了，兄弟。这队直接顶我了，我杀了这队之后又杀了一个。言出法随单4。咱们不摸了吧，直接上走吧，哥。OK， 我跟你们，我摸个航空枪。这次勤俭持家，懂吗？你可以摸一下航空枪2板，兄弟，200万。
到了，拦车，别救我哥，出事他，拿我一口哥。还好吗？换大哥，有奶吗？我奶给红狼了。好强，好我这杀， nice， nice，现在啊，好强。哥吃下包，开局打1队后，全场没人打架，来桥上一看，全都在这边。这边这边。来吧，全在啊，全都在那块儿。兄弟没死过人。不过咱们仨那一队好像没死过人。我应该救不了了，还有1完了，分10秒。我卡了。完了，兄弟。卡了，兄弟。随后决定先拉闸哥，。你过来帮他看一下在哪边，你无名开大了。来了，还剩一个哥。哎呦，没子弹了， 2个，卡了。啊，还剩一个了，最后剩一个了。还剩最后一个哥。还是6套，我就可以硬拉哥，这就可以硬拉。有我在，算你命好。牛逼！兄弟，桥上那一队就压根没想走。他不想让你撤的话，没办法撤的呀。演出法随单舞，准备给烟哥，等会儿有。释放烟幕，你看这2元都没人抽的，好安全呀。哦，又是一板，孙妮。哇，斜坡来了，我不吃保险了，我直接走了。我给烟只能往外边跑了。想往外跑了吗？对，往外跑。快帮我兄弟！我上楼梯的话会死。我到了。你们打你们的就行在你，后面我死不掉，我死不掉。你们打你们的。你往我们这边靠就行。我拉大了。我现在在他们背后，兄弟。好像还有黑狼。黑狼被你扎了，我知道。去找你了。演出法随单6。 2楼的一滴血。踩过来，踩过来。这还有一个。这甲一滴，上来。往下爬。你爬，你爬。飞了哥。完了。又来一队，又来一队，直接滴。我直接滴了。给我打正哥。都可以用力。部署炸弹，好在哪吗？他们找人了。我10秒有烟，还可以背他。nice 啊！救我哥！有什么哥？直接救吧。等一下，我在拉人，我在拉人。兄弟，哎呦这个人反应挺快啊！踩我脸上了，兄弟，我操！你妈他怎么在这儿啊？没事。对，这楼上还有另外一队的。发现目标，给我来一针狗。我肉之出。好像又来一队，这么来又来一队。我知道。兄弟，感觉在玩丧尸模式。好狙。扣个头哥。来，你往后边来。地上。左前边。好杀。充充弹药。呀！杀完了，兄弟。
清了吗？应该清了吧？我不知道啊，我不知道啊，哥。你帮我礼包呗。啊，可以的，可以的，就当清了吧，反正就咱俩人了。兄弟一本没出，人晕了。多少钱啊，哥？1219万，比你之前多了，肯减吧。你减。OK。他那个出去要拿个东西给他家里人。哦，给你叫人了，哥，马上来，我不走。一打手家里有事，这里又换了位打手。喂。喂。哎，你好，哥，我是 OIS 的小涛哥，很高兴为您服务。那我也重新介绍一下，哥，我是 OIS 的新年事业哥。OK。我刚刚算了一下保底，我们还差1188万。OK， 我收到，哥。演出法随单期。哎，丢了这个。来人了，可能是过了。OK。出了一本，兄弟，加100万了。核心区没枪声，打手直接到桥下找人。掉了。可以。谁掉了？三级掉了吗？对。我靠，全过来了。哥，方便来门口吗？然后拉个烟。对，然后我这里拉个烟。回来，哥，回来。等一下，哥。回来，受不了。哥。我封个烟把它背出来，背回来。可以，能背吗？我背回来了，你帮我架。飞进来了。飞到这儿，哥。叫吧。医生来了。8秒，兄弟，我这边来人了。真的。我靠，全部人都在这边啊！演出法随第8局。2本，兄弟，200万。上来了。标了一下，200万，兄弟。他箱子上了。抓了！我在打外面这个，兄弟。OK， 把这个打了，把这个上去打了。汤圆了。谁是风衣之王？我是风衣之王。ED，好补，好狙。2个 ED， nice， 兄弟。好杀。等一下，兄弟，你好欧美，兄弟，你等一下，兄弟。花园。混蛋，掩护我。快背我，哥，我错了，我下一波冷静了。不是。加油，兄弟！太加油了，兄弟！这个老板是不是？别说话，兄弟。OK， 兄弟。就这个老板了，好像。我操！接了，给接完了。对面死了。这次现在。哎呦，好杀，兄弟啊！这怎么不动呢，兄弟啊？我怎么打不动他，兄弟啊？他开挂了。哎，3本，兄弟，4本，400万。这儿。去那儿看看。喂，兄弟们，出了4本这把，400万了。出了。OK， 哥，收到，没事。升图了，哥。听懂了吗？全是6塔一打，哥，全是6塔一打。背过来。马哥，汉德森要我帮你打一下，马哥。可以，兄弟，又是一本哎，就。来了。医生来了。我们这把是出了5本，300万。得吃喽。我们这把是5本。哥，我们说到做到，这把必须给他们的 A 打都抢过来给你的。不赖。这把多少钱啊，哥？1700万。这把我感觉挺肥的，这么多吗？全是 A 打，还差100多万。OK， 哥，还差100多万是吧，哥？是的。OK， 出发。OK。演出法随第9局。一对乌鲁鲁，牛逼，兄弟。
收到。速出来了，敌人已标记。哇，还帮摸，必然。我没偷拿，兄弟，不赖，算一下啊，哥，1分。圣人来了，兄弟，啊，混蛋！牛逼，兄弟，手这么红，3本吗？牛逼，兄弟，加300万。右边，兄弟，红狼摸了杂志，直接1倒全害，露娜直接要喷了，兄弟。兄弟，红狼摸了3本杂志，直接1倒全害了，我操！正在这里。哎呦，好杀，还有个，哦呦，好枪，这局搞得帅啊！哎，兄弟，离心，对面。感觉要臭了，威龙要喷了。哇！哦呦，兄弟，这局不丑啊，搞的。哇，可惜，兄弟，第1局很帅，兄弟。我操！演出法随第10局，这里落地后，核心区猛踹2队，非常欧美。我们上桥是吧？啊，犯病了。对的。拿上这个吧。哎，对了，哥，把我这个甲拿了，把我这个甲拿着冲。有负重针吗？超重。有，非常。完了，撑着点。这个过点承重。被抽了。我来了。你有人拉吗？哦，我应该可以了。我得从正门出来啊。好狙。好真哥。好狙，兄弟！好，剩个谁？是个张姐，给个直接跑过来救，强拉。不会让你说是他。 5秒，兄弟。拿我，档案不沿线。面对。灭了。好杀！我靠，这应该是最后一队了吧？枪很多啊，兄弟。哥，你看一下这个娃娃哥。真的假的？拿上吧。还有玩意这有用。哇，牛逼！打手上桥被阴了，剩一只，有感觉吗应？该没救起来。救起来了。有我的机会了吗？难道说？舔嘴唇。一滴，丢两人，打到。太好枪！英雄来了。哦，兄弟。等我算你命好。哦，这怎么说啊，兄弟？就是这个，我跟你说清楚一下，就是我们店这个炸弹就是像这种啊，就像刚才那种情况，我俩倒了，然后你补枪把最后一个人补死，这种是不算炸弹的，哥。 OK， 但你们给我再带我玩一把是吧？对，就是这个意思。啊，行。那直接出发了吧，直接出发。 11、12、13、14局。我知道，先把颜色不着急。兄弟炸到了，兄弟，你敢不敢喷？兄弟，谢谢。往左边喷。别急，我给虎盾，兄弟，别急。我给个烟。我操，兄弟，插烟去了。我操，兄弟，兄弟，给咱俩一起修了，兄弟。兄弟，但维克多给你们直接融化了，兄弟。完了，兄弟，给他杀了，你别死，给他杀了。完了，丢包哥，丢包。
没事，我起来了，兄弟。哦这还有烟吗哥？等一下哥，再给。好枪哥！牛逼哥，就剩一个，往前顶个烟。nice， 行了。好局哥，来了，你别架不了呀，再给。还有烟吗哥？我不敢架呀，我怕小枪那种人。我丢了。不行啊，你不架我得死啊，兄弟。叫，马上处理好。我没 A 打了，兄弟，完了。还好有你。给你子弹，给你子弹，给你子弹。来，接自发，地上，再练。够了，我操，更牛逼哥！nice 兄弟，我2个碎头兄弟，全碎头。啊，打倒一个哥。哥加油哥！牛逼哥！这个，哎呀，可惜了。左边溜了一个过来，溜他。面。要不下次带你打哥。休息了吗？哥，今天晚上强度确实太高了。而且我12点有事情，不能迟到的哥，不能迟到太久。有预约是吧？那你去吧。对，这有点事情哥。OK， 没办法，强度太高了，没想到强度这种高，还是这种高，一点没降了。确实强度太高，主要是强度和怪东西混在一块，我好难受。可以理解，好吧。OK， 就是咱们的结尾打分环节，以下打分纯主观及体验进行打分，仅供各位参考。首先技术方面 6.5。9测2，强度确实很高，基本上每把都有多把 A 打以及6套。打手的枪法在线，一直有在杀人，但撤不出去。沟通呢稍微差点意思，炸的有点多，所以综合下来技术给到 6.5。然后是服务方面6分，局内有包有针，忘了一把卡。有礼包，服务态度呢中规中矩，给到4分。然后电规方面，包红卡、金卡和过点卡。航天呢炸补加60万一把，撤离失败带出低于100万等于白吃加炸补，高于100万减80万后计入保底。打手双倒，老板兜底则计入一半。丢包撤高于200万计入一半。低于200万呢，则白吃。卡保底定义为50万，没有超过50万呢，判定为卡保底，需要补一局。所有单从第一把开始5连炸，则全额退款，并继续完成本单。若对局处于黑屋状态，则不享受本条及炸补规则。如果这个规则是真的，那太变态了，好吧？就相当于5连炸了之后直接退全款，然后还能玩这个单子。但是呢，我这个单子炸了5把，没有打手或者说客服跟我说有这条规则，好吧，并没有落实，因此呢扣2分。电规方面给到2分，服务方面综合给到6分，然后是情绪价值方面6分。第一组打手不错，但是人脸了，说了不让我久等，然后换了一组打手。第二组打手呢，其中一个哥们儿不错，但是另外一个哥们儿首先是没有自我介绍，然后在游戏的过程中基本上没有和我有过对话，在最后自己有事儿了，然后也是一言不发，死了2次之后一言不发直接退队撤了。还是他另外一个队友和我说的。第三组人来了之后情绪价值不错，然后对话呢互动都比较可以，清完图之后还主动问我要不要吃哈德森，还有个红狼哥们儿帮我摸了3本书，好吧。但是因为前面那个打手的话，情绪价值方面只能给到一个6分。然后是性价比方面7分，388米保1288万哈哈币，保底上限可以叠加到5000万，摸到老板定制的收藏品加100万保底，一共加了1800万保底，性价比不错的一个趣味单。不炸的话大概率也是吃2把，但是一旦出现连炸，不管撤还是没撤，摸到都算加保底，所以说更容易出现滚雪球的情况。而且主要是主播玩趣味单实在是手太黑了，甚至有的对局一整把航空章都没出杂志，我人晕了，好吧。因此呢，性价比方面给到7分。就综上所述 ，OI 电竞综合评分6.375分。上述打分仅代表个人观点与体验，下测评你说了算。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，咱们下期再测。